在攝影的世界裡面呢，有一些震撼是肉眼看不到的。我們習慣了追求大山大水的風景照片，但有的時候呢，你將視覺縮小到1毫米的境界，你會發覺另外一個更壯闊的宇宙。但前提是你的器材要跟得上你的野心哦。Hello， 大家好，我是宋達，歡迎來到我的頻道。熟悉我的觀眾朋友，大家都知道，我本身就會拍一些微距的照片，也是拍一些蟲啊，拍一些商攝的，使用微距鏡頭。而我之前也開箱過其他家的手動的微距鏡頭，那顆鏡頭真的蠻棒的，它有提供的2倍的放大倍率，確實能夠拍到非常驚人的細節，而且是一個很好的創作作品。但是呢，我在享受高倍率的同時，我心裡一直有一個願望。如果今天有原廠的畫質，又有自動對焦的便利性的微距鏡頭，那到底會有多好？畢竟我們在戶外拍攝的過程中呢，追着重拍或者在工作節奏非常快的時候呢，自動對焦還是有無可取代的優勢。所以呢，當我拿到了 Sony 這一顆100mm f2.8 micro 的這一顆鏡頭的時候呢，我非常的期待，因為它提供了1.4倍的放大倍率。雖然說倍率上面跟我之前開的2倍還有一點點差距，但是它彌補了我心中的最想要的那一塊拼圖，它有頂級的自動對焦能力。所以我們今天的影片呢，我會帶大家看看，當高放大倍率的微距鏡頭有了自動對焦的加成的時候，會給我們創作帶來什麼樣的改變哦？在進入實拍環節的時候呢，在這之前，我想花1分鐘跟大家解釋一下，我們在鏡頭上面跟大家講的微距的這2個數字1:1跟1.4:1的這個到底代表什麼樣的物理的意義？我們都知道呢，Sony 的相機全畫幅的相機的感光元件大小是36mm乘上24mm，也就是這個 millimeter 的部分。那所謂的1:1呢，它1倍的放大倍率，意思就是說，當你在真實世界裡面的物件剛好是24mm的时候呢，这種高度的物件，它投放在感光元件，透過这個鏡頭拍出來的大小就是 24mm， 它會填滿整個畫面。但是呢，這顆新的 GM 的這一顆鏡頭，它突破了這個物理限制後，做到1.4倍。這個代表什麼呢？代表就是一個只要17mm 左右的 millimeter 的物件就可以填滿你的感光元件，而不是24本來才能填滿，現在17就可以填滿了。那在這個過程中呢，這個不是數位裁切，它這個是光學放大。那透過我們今天搭配的 HCR 的6100萬像素，這意味着我們捕捉到的細節的量會比以前裁切更放大的時候是無可比擬的。那這就是這一顆鏡頭的核心價值所在哦。我們來到戶外拍攝的時候呢，以前用手動鏡會花比較多時間在前後移動對焦，找那個焦平面的部分，那是一種樂趣。但是有時候也會錯過非常多的精彩瞬間，因為一旦那邊前後對焦擊下到蟲就跑掉了。所以呢，這個有時候我就覺得比較可惜。但是我換上了這一顆100GM 的這一顆 micro 的時候呢，得力於它本身裡面塞了4顆的 XD 的線性馬達，它的對焦速度真的非常驚人，非常的快。那我即使風在吹，我一樣可以信任它的追焦能力。這種效率的提升呢，讓我可以更多的精力放在構圖上面哦。當然，光有對焦還是不夠的，光線一樣是最重要的物理的鐵律。在1.4倍的放大倍率下面呢，等效光圈會變小，進光量會降到 T5.6 左右。這也就是為什麼我要堅持帶閃燈，因為這一顆的100mm的這焦段是給我一個很棒的工作距離。比起短焦的微距鏡頭來講，它更不容易干擾到昆蟲，也給我的柔光罩的部分有很棒的空間可以去布光，讓光線更加的均匀。然後我們再透過了 HCR 的高解像度，加上了閃燈的凝結動作，你看這些照片拍出來的效果就是這麼的驚人哦。看完了生態，那我們來到棚裡面來做一些精細的手工活，也就是商業攝影的部分。以前用手動鏡頭拍攝商品的時候，如果要做深度合成，必須要手動去微調調焦，這非常的考驗耐心。但是這一顆鏡頭呢，讓這一些變得更加簡單，更加的標準化嘍。
那我們接下來就實際來做一些商攝的拍攝給大家看哦。大家可以看到我們這個環境是我把它布好的一個布光的環境，然後我上面布了一盞頂燈，頂燈的目的就是要讓整個光線商品在光線裡面包圍起來，它讓它沒有所謂的太明顯陰影出來。然後左邊這邊呢掛了一盞的那個聚光筒的部分，然後這個聚光筒是使用神牛的燈，然後它的聚光筒是 BFP 的這一款型號，這款型號搭配上了150的聚光效果。為什麼會使用這個呢？最主要是我想把 logo Spotlight 打得非常清楚。等一下我們實際操作一下，看畫面你就知道為什麼我會這樣選擇後。然後我們來看一下我現在實際操作的畫面。實際操作的畫面的時候呢，我現在的參數是 ISO 100，然後光圈是10，然後快门是125。那為什麼我選擇光圈10？通常都會問說，老師不是通常光圈越小景深越深，這樣對我們拍攝商品比較好嗎？但是我們今天想示範的是包圍曝光的部分，有時候東西太小，或者是我们想要取鏡頭光圈畫質最好的狀態，在光圈8到光圈10的狀態下，然後我們去做拍攝的動作。然後如果你縮小到光圈到22的話呢，它有时候它那個畫質會劣化，所以我把光圈放到10。我們先來拍一張看看吼。我現在拍的是完全沒有任何燈介入，先拍一張。你會發覺這樣的照片是幾乎全黑，它還顯光線。如果希望我完全沒有任何光線干擾的時候，我會再把它壓得更暗。但是因為我們今天為了拍片讓大家看得清楚，所以我在窗邊拍，所以你看到有一些光線打進來，還有一些現場光，但沒關係，這干擾是沒有那麼大齁。然後這時候把頂燈的光打開，我們來補一張哦。有沒有發覺這樣的照片拍起來整體來講算是舒服的，而且是我們一般看到的商品照的畫面。然後它的部分，我覺得高光、低光都有，它底下的高光也有，上面的高光也有漸層的慢下來，金屬質感也打得非常的漂亮。好，這時候我們把左邊這一款聚光筒打開吼，打開之後呢，我們來拍攝一下哦。你有沒有發覺這樣前後光的差別是，這裡多了一盞高光打下來的邊光，但是因為我放的太左，稍微的把它往左邊放，右邊移動一點點，我們來拍一張。好，然後它有點穿緊了，那我們再往左邊轉一點點，再回來一點點就好。有時候在拍這種商品的時候，我們就一點點的差異就會差異的非常多。大家可以看到我這樣實際畫面拍下來，跟前面的這幾張比的時候呢，你會發覺它就是多了那一層的高光線條出來。有時候呢，你的商品攝影就是缺那一點點的高光的線條出來的層次，就會整個提升非常的高哦。那我們來看一下接下來講的包圍曝光這件事。這個鏡頭值的地方在哪裡？第一個它對焦快，然後第二個是它可以使用原廠的包圍曝光來做拍攝哦。那包圍曝光這邊來看一下，我們來看一下它畫面在哪裡。它其實是在拍攝，進去 menu 裡面拍攝有個過片模式。過片模式點開之後呢，往右邊點，你會看到一個包圍式曝光設定，把它按右點開。還有一個包圍式自拍定時這個東西，它是很繞口。它就是你等於按下快門的時候，它會有緩個2秒再拍，因為有時候我們鏡頭啊，或是腳架沒那麼穩的時候，它晃動。那為了追求最大的穩定度，它會給你有選項，可以2秒、2秒、5秒、10秒這樣做拍攝。然後再過來這邊有個包圍順序的部分，就不用管它，我們往下走齁。它有一個叫對焦階段設定，按右。然後對焦階段設定這個也不要動，我們就給它選正常。然後它有一個拍攝間隔，這個東西很重要。為什麼很重要？因為我們在拍的時候，我們用的閃光燈，它有時候回電沒有那麼的快，所以如果你把它設定1秒或直接拍，它可能啪啪啪拍一堆，就那個閃燈都來不及過電，所以造成一個問題是你有黑掉，這樣等於這個系列全部廢掉齁，這不是我們要的。所以我會把它選擇，它最短可以1秒或是更短，但是我通常會選擇2秒的狀態下去做拍攝哦，然後2秒狀態拍攝應該是穩的。然後呢，你這時候會以為我按下去就應該是包圍曝光，沒有，它還要再進去按左邊，然後我們去把過片模式選擇到最下面有一個對焦階段，然後對焦階段之後按右。你會看到這有一個標準，這叫曝寬。然後這個東西就是你在拍的過程中，它每一個焦點移動的範圍多大，然後你可以把它設定，譬如說你東西很長，或者你東西很小，你可以設定這樣的畫面出來，每一個焦點啪啪啪這樣過去，它會慢慢往移動後。然後曝寬這邊還有一個拍攝數量，然後通常呢，如果要好看，我寧可多拍一點。
然後再去挑我真的想要的照片。但是呢，如果通常都拍3張，拍3張拍完有时候不見得，就你講那個細部的銳利度還是有差一點，所以我把它選擇20張，然後之後把它按 OK， 然後按 OK 之後呢，我們把對焦點稍微往下移動到下面來，然後來做個拍攝，按下去，然後它就開始過片了，然後就看到它有3張、4張、20張這樣局部拍，它就自動在跑。那我剛才有特別強調這件事，就是你在拍的過程中呢，如果今天這個畫面它在拍的時候呢，它今天回電來不及，那你等於這一張廢掉，我會覺得蠻可惜的一點哦。它總共現在拍了13張，再等一下就可以。那我們等一下可以在細部看一下我們的畫面呈現出來的是怎麼樣的哦。好，我們點開了，點開之後呢，我們進去看照片。照片它会把你很貼心的完全打成一包，然後打成一包之后按进去，按进去之後呢，我們來看一下每一張的放大看細節，你會看到這真的很清楚。再放大看一點，真的很清楚。我們來看下一張，它慢慢糊掉，你知道嗎？它慢慢糊掉，可是上面就會相对來講清楚。你看這邊角。它已經到60幾張，總共63張。你看那個邊角的畫質上面的銳利度就有差。然後這時候我們再回頭去看前面的照片，先確保一下你的照片，因為有時候過片的順序的部分它還是有點差異。你看到回頭看前面的時候，你會發覺像2.8那一段跟1.4那一段，它就變得很清楚。這裡這一段有沒有非常的清楚？來看一下，往前翻哦。那總共到這邊，你看到邊角，然後這時候我們再往前看看那個細節的部分，它80程度真的蠻漂亮的。有時候在拍這種照片是一種享受，你知道嗎？就是你把它一張拍好，其實整體來講氛圍都是讓我覺得舒服的。然後我們接下來直接進去看一下哦。我們剛剛拍完那麼多20張的照片，我們拍了那麼多照片之後，我們現在要把它用 Photoshop 做一個深度合成的動作。我們按一下檔案，檔案之後呢，這邊有個指令碼，再點選將檔案載入堆疊，點開，點開之後呢，它可以選擇資料夾或檔案，我們直接選擇瀏覽按檔案，這樣會比較確認。然後我們選擇我們剛剛放的資料夾，點開 GN 的部分，點開選擇全部，對吧？載入哦，打開。然後這邊有一個叫嘗試自動對齊來源影像，把它勾選起來哦，這樣很重要，因為你在拍的過程中呢，它會把它自動去对齊，這樣對我們來講會比較有利。讓它跑一下後，要花一點時間。好，它已經对齊完成了。对齊完成之後呢，可以看一下照片的部分，我們再把它做一個合成的動作，把所有的照片選擇起來。選擇起來之後呢，你點選編輯，編輯這邊有一個自動混合圖層，按一下，然後它就有一個叫做堆疊影像，我們把它直接按確定，讓它跑一下。這時候是一個最重要的關鍵，除了剛剛自動對齊之外，再過來就是這個合成。那合成的時候呢，有時候 Photoshop 不見得100%那麼好，我們還要做一些局部修整。那我們來給大家看一下這個拍出來的畫面的結果跟修圖後製合成的結果。因為20張，然後又是6100萬像素的照片。整個20張其實檔案容量蠻大的，然後對於電腦來講負擔其實也蠻重，運算的過程中是需要一點時間的哦。好了，開始加速了，前面對齊混合其實 AI 算的差不多了。他們現在 Photoshop 都有 AI 算了，那或多或少還是有一點點瑕疵啊，但是已經比以前好非常的多了。好了，快跑完了，合成完了，然後再等一下。因為這對系統負擔很重，我剛剛應該把我的瀏覽器那些其他東西都關掉，讓它專心跑。大家可以看一下這個照片哦，每一個細節都清清楚楚，從前面到後面，整個都是清清楚楚的細節。我真的蠻喜歡這樣拍照的，因為有時候金屬質感的東西拍下去呢，哦，你看這裡連這裡瑕疵我沒有清乾淨的東西都出來了，然後還有一些黃銅的部分。這個是 Encarco 的鏡頭，我真的很清楚，我真的很喜歡這樣拍。那我們拍攝深度合成就到這邊嘍。
在做這一集開箱的時候呢，我一直在思考一個問題：到底什麼是專業？專業不是你買了一顆 G Master 的鏡頭就是專業，而是你如何去選擇適合你的工具，也是適合你的鏡頭的部分。那我之前開箱過其他家的微距鏡頭，他們也是真的蠻棒的，在特殊的2倍的放大倍率上面，提供我很棒的選擇。但是呢 ，Sony 的這一顆100F2 G Master 的 Micro 的這一顆鏡頭的出現，彌補我在自動對焦跟高效率的拍攝上面的需求。它讓我可以更輕鬆的捕捉生態攝影，而或是更快的完成我要做的商業合成的部分。不同的鏡頭有不同的個性，而這一顆 G Master 的100mm的 Micro 像一個精準、快速的手術刀，只要你的技術能夠到位，懂得運用閃光燈，懂得運用深度合成，它就可以幫你實現你心中最完美的那一個畫面。科技在進步，我們的技術也要跟得上。希望今天透過這樣的分享，能讓大家看到不只是一顆新的鏡頭，而是學到一些微距拍攝上面的思路啊！我是 Honda 啊！如果你喜歡我的頻道，記得幫我點讚、訂閱，還要開啟小鈴鐺哦！我們今天分享就到這邊了，拜拜。